这是一只重达800斤的苍蝇，但是现在的他却被眼前这个男人用手臂粗的钢丝绑着拿来钓鱼。突然，苍蝇直接被扯进了水里，男人兴奋地大吼一声，随后手中胳膊粗的鱼竿上扬，一条长着蟹螯的巨大鱼类被钓了上来。但是还没等男人高兴片刻，一只大鸟从后方冲出，打算虎口夺食。暴怒的男人二话不说，直接动手，粗大的鱼竿配合着恐怖的力量，将两只巨物统统拿下。男人名叫阿鲁，是美食世界的4大天王之一，他的梦想就是吃遍世界的美食。而这个人叫小松，是5星级美食大饭店的厨师长。这次受美食协会的委托，邀请阿鲁为他们收集加拉鳄身上的食材。据说那是连坦克都解决不了的凶残家伙，但是在阿鲁的眼中，却直接变成1公斤就价值10万元的顶级食材。传闻它的肉质结合了帝王蟹与极品和牛肉的优点，不但嚼劲十足，而且还肥嫩多汁。一想到这，阿鲁的哈喇子就要流出来了。于是两人一拍即合，当即就坐上美食王号出发了。一路上阿鲁什么也没做，就只是狂吃。两人很快就来到了目的地，而想要进入巴龙岛，首先得穿过被称为鬼之口的红树林隧道。恐怖阴森的环境，还没进入，小松就已经被吓得瑟瑟发抖。但是阿鲁不愧是被称为最强的男人，不光淡定地穿过了庞大的鲨鱼群，更是直接一个表情就将3级的巴龙虎给吓得发出猫叫。要知道1级就需要10个职业猎人才能捕获，由此可见阿鲁的恐怖。不过此时他也感受到了巴龙岛的奇怪。要知道在此之前，巴龙虎一直都是生活在沼泽的深处，如今却奇怪地出现在边缘地带，而这也意味着森林的深处一定出现了凌驾于生物链顶端的存在。这可不是一只5级的加拉鳄能够做到的。寻找了一天的两人正在湖边休整，但是一条巨大的长虫突然出现在他们的面前，这是捕获等级与加拉鳄一个级别的沼蛇。然而还没等阿鲁反应过来，长虫就径直朝着小松身边倒了下去。原来在他的腹部有着一个巨大的伤口，看样子估计是一口就被干掉了。就在阿鲁两人正在讨论的时候，长虫的身子突然被拉进了水中，接着一只庞大的巨鳄从水中爬了出来，而它就是这个岛屿的霸主加拉鳄。看它的样子，估计已经活了有300年，捕获等级也达到了惊人的8级。但是阿鲁却是丝毫不慌，甚至想要尝尝它的味道，似乎是感受到了阿鲁的嚣张。鳄鱼狠狠的一口咬向了它，却被阿鲁轻松的躲了过去，但是他的手臂却被鳄鱼咬的水蛭给吸住。阿鲁瞬间暴怒，一把抓住对方的尾巴狠狠扔了出去，接着给了他一个大逼斗，不过却被鳄鱼给稳住了身形，随后一个甩尾就将阿鲁给抽飞了。再度起身的阿鲁爆发了，只见他双手合十，身上冒出强大的紫色焰气，背后竟然出现了一个巨大的红发鳄骨，身躯不断的膨胀，双手摩擦发出的声音竟然是金属声，对着冲过来的鳄鱼就是一记黑虎掏心。接着伸出掌刀将对方大卸八块。独霸一方的鳄鱼就这样沦为了食材，随后经过小松的加工，变成了鲜嫩可口、软糯多汁的极品。再经过石板天然的炙烤，两人吃的根本停不下来。